大家好，这里是科科频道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软件，就是大家都知道 Nine 这个聊天软件了，他们的数据聊天记录。但我要换一个手机，如果我要从安卓手机换到苹果手机的话，因为这个系统是跨了系统的，它的聊天记录呢就是没法从安卓里转移到 iPhone 里面，叫 iOS。这个就是一个他们现目前的一个缺陷。今天呢，我们是如何将这些安卓的Nine 的聊天数据和聊天记录，把它成功转移到 iPhone iOS 系统上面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给大家介绍的一个东西来的。OK， 那我们现在首先呢，我们要通过一个软件来转移的一些数据，还有 PC 版本和Magic 版本的，就是苹果机的版本的，这两个版本你们可以去下载和安装。然后通过安装以后，我们首先要把安卓你的手机的数据，就是 Nine 的数据，先备份到 Google 云端里面。然后呢，把Google云端备份以后呢，我们再通过手机连接电脑，把数据通过电脑把数据拷到电脑里面去，然后把Google的聊天记录拷到电脑里面，然后通过电脑里面呢，把数据转移到 iPhone 上面来，这样子我们把这个数据完整转过来，这个过程是这样的。然后我们怎么操作呢？我们现在一步步开始。OK， 首先我们打开设置里面就有一个聊天记录备份，然后通过Google。这个云的硬盘进行备份，这个我已经备份过了。然后呢，我们首先也要通过下载软件。对，当我们进入这个网站里面，就有一个免费试用，可以下载这个软件下来。然后呢，我们下完以后呢，就是一个这样的一个软件 iTransfer for Line， 就是这样一个 APP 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只要连接上手机，就可以去进行文件传输了。首先，那我们接上安卓的手机，加接上电脑。如果你的安卓手机的 USB 没有打开那个开放者模式的话，记得先把它打开。那我们现在已经手机上已经连上了电脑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就是通过备份我们的数据到我们的电脑里面，这样开始。它会提示一个旧的版本将会安装到你的手机上面，所以这个不用管，我们直接讲 OK。然后它就会检查我们的手机链接。对，首先你要备份一个到 Google 的 Drive 里面去 ，OK。当你手机备份好以后，它就会继续下一步了。OK， 我们点 OK。对，这边会转一个旧的版本到你的手机里面，但是手机会重启一次所以呢，我们手机这个时候已经在重启了。好，现在重启完成以后，它已经在连接上了，然后再安装一个旧的版本，要选备份我的数据，然后对你的数据就是正在备份到电脑里面去了。对，我们再选继续安装。然后要登录一个最后的版本的 Nine。 好，我们现在已经安装好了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已经备好了数据，我们在这里看一下点这个按钮，这个时候就可以发现这个我的手机安卓的手机已经备份了两个数据，这个是以前的数据，这个是最新的数据。对，这个数据已经备份好了，这个时候我们就连 iPhone 的手机了，就把数据给备份到我们的苹果手机上面。首先你要登录苹果手机的 APP， 打开苹果手机，然后打开登录我们的 Nine。 这个时候呢，可能我们需要把我们的手机卡从安卓的手机移到我们的苹果手机，因为它可能要需要验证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用 iPhone 登录这个 Nine， 然后再传数据，然后用这样登录。对，是我的账号，还有输入密码。您是否备份聊天记录？如果旧的 iOS 并没有的话，就复原不到了，跳过复原好了，因为我都没有，自动允许加好友。OK， 好了，我这边就恢复了我之前的状态了。现在呢，我要插入手机到电脑上面，然后进行数据还原，通过电脑上备份的数据，然后还原到我的手机上面，对你点信任，看一下我们之前聊天的记录还有没有。无法解密此信息，因为这个设备上备份原因，所以无法解密。现在给它进行还原。
好，我们现在已经将iPhone 手机连到我们的电脑上面，然后我们找到我们最新备份的一个数据，然后点它以后点恢复，就是你如果你要看这里面的话，你会打开到你们所有聊天的记录的一些内容都可以看得到的。对，它可以把这些你看这里的聊天记录它都可以看得到。点到这个以后呢，点 Restore No， 然后点 Start，他叫我登录到相同的 Net Icon， OK， 那么现在登上去，现在我已经登进去了啊，我们等完成这一步，等下一步，这里显示已经成功了，我们点 Done， 然后我们再看一下我的手机里面的聊天记录有没有，就是恢复以后了，它会要重新启动手机啊，是我没有预料到的，我们看一下效果怎么样，到底有没有回来。好，我们打开 Line 看看我们的聊天记录有没有在里面恢复过来，这个是有了，已经有了，之前是没有的。 OK， 这个就完美的把数据给找回来了。为什么我的手机里面数据那么少，是因为我用Line 这个东西是比较少的啊，用主要是用微信，所以呢大家如果用 Line 的话，可以通过这个方法把你的数据从安卓转移到你的iOS 苹果手机里面，这样的话对你的一些以前的聊天记录的话，换手机的话你就一个很好的解决方法了。 OK， 那个今天我们的这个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如果大家有什么疑问的话可以在视频下面留言，我这边会看到会告诉你们怎么去操作，这个过程会稍稍复杂一点，但是能把那些数据能转过来的话，我觉得是很不错的，目前来说是唯一的一个方法来的，就是完全把所有的数据都转过来。 OK， 好吧，那我们的这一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